刑事局警方这回侦破了创意私房偷拍案，逮捕到了在台湾处理金流的两名上游干部，他们会将这个拿到的钱换成这个币值来汇到中国给这个幕后的首脑，疑似是老马的人。目前传出他是在中国落网，但并获得证实。不过其中也包含了制作影像的嫌犯，这回呢也被逮捕，一共是抓到了440多名的嫌犯，当中也包含了买家。带您听一段警方的最新说明：查获上中下游不法集团，其中上游是指处理不法金流以及制作影片浮水印的助理，中游则是讹少性影像的卖家，还有拍摄、制造及散布讹少性影像的犯嫌。检警这回呢，大部分侦办的人一半以上几乎都是工程师，还有公务员以及基层的警察。这回抓到的张姓嫌犯以及朱姓嫌犯，他们就是在台湾处理金流的部分，研判是将把这些拿到的钱汇到，进而转成虚拟货币来汇到中国给这个幕后的首脑，疑似叫老马的人。传出呢他是在中国落网，但是并未获得证实。不过其中啊，当中还有一名黄姓的干部，他原本是创意私房的干部，不过为了利益分配不均闹失和，之后他就自己创立了 SCP 的这个网站。事后呢，里面在110年的时候被抄掉之后，他在今年的1月又重启炉灶，用了 OAT， 这回也被警方抓到。也就是这回一共逮捕到了400多人，通通呢也是依照了《讹上性剥削条例》将他们移送侦办。